您说的那个，您到时候念阿弥陀佛。不念自念。对，不念自念。那佛在念佛，是不是谈实相念佛，或者是用不生灭行念佛的，是不是谈这些？还有一次您解释说不念自念，就是说你念佛那念念念，这个那是突然第一个念头升起的时候，就是阿弥陀佛，这就叫不念自念吗？不是吧，我没这样讲吧。嗯，你理解错了，可能第一是可能有两种，我讲过阿弥陀念佛号，一个就是说实相念佛，又不生不灭心念佛，这个可能讲过，就是说是一个，就是你修正到一定时候，你念佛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了悟吧，其实通过念佛号其实见性了，哎，了悟了自心的时候，那么你就是实相念佛，不管你怎么念都是实相念佛。这个可能我的探讨过这个，还有一个就是在念佛号的时候，你一个观念，就是因为你是无形无相的嘛，所以你不要说，有的人不是念佛号觉得哎呀老师我睡觉了，然后我那个什么，你就把你既然你是无形无相的，那好，你可以想象成你是个录音机嘛，或者是什么，那么它24小时它就全播啊，它一直在那儿，只要你开个不管你做啥，那个你想想那个佛号是没停过的，在你的整个意识层面，身口意里边，它一直在播，从头播到脚，它一直在念。不管你从早到晚，不管你是工作学习，你就是你停下来了，接着跟着它念。如果不停，你就做事啊。然后睡觉也是，它你就想象你生命里边，就是这个身体里边有一个声音，它一直在念佛号。跟你是同在的，像呼吸一样，它是寸步不离，就是这个阿弥陀佛这个名号。就是但是你有时候会失念嘛，你有时候你会想别的乱想啊，或者做很多事，但是你先把这个程序设定进去，你因为你本来就你可以设定进去，你这个播音机或者是什么，它是24小时不断的播的，不管你做啥它都没停过，你这个概念要进去。这是个想象，这观想是个修法，你24小时它都在念，就算你睡觉它都在念，早上一醒来啊，它啊这个机子，但是你一定要深信不疑，你那个机子是开着的，不能说这起作用吗？我明明睡觉没想它，是吧？这你既然你能这样想，为什么不能那样想呢？不是个乱想吗？是吧？为什么不想个好一点的乱想呢？都是个程序，你知道，我们是个电脑，你既然为什么老相信那些不起作用的？说这不可能吧，那不可能吧，为什么不想个可能的嘛？反正都是个想，又没有，又不损你一根毫毛，就那样想嘛，是吧？24小时都一直在播念佛号，不管你是嘴里说的还是什么，你有眼耳鼻舌身意嘛，是吧？佛说你没有啊，到最后，那你到底在根本本质上你是空性的，那在本质上谁在念佛啊？说句老实话，你是用嘴念还是用心念？你能找到你的心吗？还不是空自信在念佛？你都认了这个了，这个是自信，那还不是自信在念佛？一二鼻舌身意是个生灭的嘛，是吧？那一句念了，下一句起生生灭灭，生生灭灭在哪里啊？是吧？那这一句念完，那一句都消失了。你告诉我佛号在哪里？这个是通过念佛号见性啊，这个当然说人家不了解空性，念佛号我实际阿弥陀佛会来接的嘛，阿弥陀佛知道你，其实你在法界里边都生灭了，你是个用生灭的佛号，就那样念阿弥陀佛会知道的。但是你要是通过念佛号可以了悟自性的哦，你在本质上是吧？佛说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你不念心经嘛，是吧？你知道这句话啊？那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拿什么念佛？告诉我，连意也没有，连口也没有，拿什么念佛？你现在不是用口念，用意识思维啊，是吧？佛号是谁？是什么样子的？无眼耳鼻舌身意的时候，拿什么念？告诉我，既然意识是生灭的，你佛号生灭不生灭？他既然上一秒念了，下一秒灭了，在生灭，生灭灭，生生灭灭的嘛。拿什么念？搞清楚了，就是你就知道是实相，你佛在念佛这种事嘛，又不，这又不是个很神秘的事。